大家好，我是 Demis， 欢迎来到本周的非常法学。劳工权益呢，相信是许多人非常关心的议题。近年来，国内也发生过几场引起社会高度关注的劳工运动。那谈到劳工权益呢，大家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劳动三权。劳动三权呢，指的就是团结权、团体协商权跟争议权。那团结权呢，指的是劳工有组织并且加入工会的自由，也有消极选择不加入工会的自由。那团体协商权呢，指的是劳工可以透过工会这个组织来向资方进行协商，那争取更正义的工作条件。那争议权呢，其实就是我们常听到的罢工权。当劳资争议发生的时候，劳工可以在一定的条件之下呢，以罢工的方式来组织集体抗议的权利。那我国为了体现劳动三权的价值呢，也分别设有劳动三法、工会法、团体协约法，还有劳资争议处理法。那工会法呢，其实就是规范了工会成立、组织，然后会员、财务监督等等的问题。那团体协约法呢，则是呼应着劳工的团体协商权，来明确化团体协商的方式、效力等等。那最后呢，为了呼应劳工所享有的争议权，我国也设有劳资争议处理法，处理有关如何调解啊、仲裁、劳资争议等等的相关议题。那从上面的简介，我们可以知道，其实团结权呢，就是劳工权益的根基。工会的基本功能呢，就是维护劳工的权益，透过与雇主在协商的过程当中争取正义的工作条件。所以唯有确保劳工组织工会的权益呢，劳工才有机会借由工会来跟资方进行更加对等的谈判，争取自身的权益跟福利。不过在我国工会法其实一直有一个很大的问题，那就是组织门槛人数过高的问题。依照现行的工会法呢，我们要组织工会的联署发起人数是30人以上。那其实在我国中小企业众多的状况，而且我国中小企业平均的雇用人数是在7人以下，所以大部分的劳工呢，其实都没有办法加入工会，导致劳工的权益没有办法受到完整的保障。而且其实相较起邻近的韩国是3人以上，香港7人以上，跟日本10人以上，我国的30人以上其实是高出非常多，甚至也高于中国大陆的25人。左边这边呢，是劳动部劳动统计网的资料。台湾的工会组织率在2019年呢是 32.5%， 看似还蛮高的，但其实大部分都是职业工会。那职业工会呢，它的职务其实是着重在代办劳健保部分，很少进行劳动条件啊或是劳资关系的协商。扣除这样子性质的职业工会之后，其实我国企业跟产业工会 的组织率并不高，许多劳工的权益都没有办法受到保障。那根据公民与政治权利国际公约的第22条，人人都有自由结社的权利，包括为保障其本身利益而组织及加入工会的权利。也就是说呢，组织工会的权利其实是联合国大会于1966年通过的公约所保障的人权。我国也于2009年通过两公约施行法，将这个公约的效力呢国内法化。因此为了落实这个公约对人权的保障，并且符合我国第两公约施行法的规定，我们其实是应该要降低组织工会的联署发起人数的。希望呢能在不久的将来看到立法院修正现行的工会法第11条，降低组织工会的联署发起人数门槛，确保我国呢中小企业的劳工获得更完善的保障，以期待我国工会组织率增加，增加劳工争取正义工作条件的机会，完善劳工的权益保障。以上就是本周的内容，希望你们会喜欢，大家下周再见。